鹌鹑不许叫，也不许发出声音。你们要好好相处，好不好？他们都很乖的，铁铁，不会伤害你的。一眼望去，又是这张傻乎乎的大狗脸。你说谁傻呢？惹不起，我走行了吧？铁铁，铁铁。珍爱生命，远离傻狗。鹌鹑哥，不要吓铁铁了。他说我傻。铁铁也是的，瞎说什么实话？就是嘛。哎，等等。教育不对了啊，坐好。哥哥，我没忍住，保证不会了。我先把你放上去，然后你乖乖的，好不好？放心吧。来，铁铁，你鹌鹑哥来啦！哼，你怎么上来了？我是来给你道歉的。我不需要，你快下去吧，这是我的地盘。你的地盘？这块地盘是我和一条一把屎一把尿争取来的，不信你问哥哥。你不要过来，我发起脾气来，连我自己都怕。没事没事，铁铁，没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淡定淡定。你先不要过去，你先不要过去。你看你弟弟很害怕。好吧。你不要吓到弟弟，不要叫，好不好？铁铁，你这么怕叫，改天给你介绍个哑巴做朋友，怎么样啊？你不要以为我是怕你啊，我不惹事，不代表我怕事。好，好，好，你最勇敢。我已经迈出了友谊的第一步，就看你了。你这样让我很尴尬，好吗？你很棒啊，鹌鹑，你超棒的。那我们现在下去换那个一条上来，好不好？走。铁铁，等会儿见哦。说的好像谁好想见你似的。哼。这个家别的没有，就是兄弟多，除了兄就是弟。换我了吗？啊，一条，换你了。等等，我不能就这么上去。哎，怎么了，一条？你不想见啊？你刚才抱铁铁了，你今天都还没抱我呢。哼。我带你上去见见铁铁，你们单独见一见好不好？我的腿又不听使唤了。睁眼说瞎话，刚才不还好好的吗？要你堵嘴。站起来，你懒归你懒，能不能站起来让我抱一下？来，来宝贝儿。哎呀，一条，我要重新认识你了。来，我们看看铁铁在哪儿。铁铁，早上好。怎么又来一只？别来吵我，离我远点。哥哥，这种客套场面我应付不来，不知道该说些什么。哎，这只看起来胆子比较小，吓唬吓唬他。铁铁不高兴了，我还是下去吧。这个容易对付多了。我倒觉得没问题了。哎，怎么就下来了？鹌鹑哥，铁铁吼我。哎呀，他也不打听打听你大哥是谁，他吼你。一条，等着。